49岁嘅郑嘉颖同27岁嘅陈海琳，去年8月喺巴黎结婚，同年嘅11月，嘉颖就喺社交平台宣布太太怀孕嘅喜讯。12月嘅时候，仲宣布 Grace 陀嘅系 B 仔添。有传2月15日 ，Grace 就已经喺医院开刀生咗小嘉颖。正式荣升爸爸嘅嘉颖都有陪太太入产房见证住 BB 出世，但系佢哋一直都未有对外公布消息。直到呢日下昼，嘉颖终于喺社交平台 po 咗张抱住仔仔嘅相报喜，仲留言话：终于明白点解每个父母都觉得自己个 B 系最可爱啊！而相入边嘅小嘉颖虽然只系得侧边，但系就见到头发非常之浓密，仲打开眼望住爸爸，非常可爱啊！至于妈妈陈海琳都有留言形容抱住仔仔系每个爸爸妈妈最渴望嘅时刻，感谢屋企人同朋友送上祝福。Grace 仲大赞仔仔嘅表现好好添啊！